大家好，今天山上通知说，今天在庄庄东今天都放假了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身后排了多少车。哇，一通知要放假，你看一下排了多少车，朋友们，还不算前面，都算后面。12点40分了，朋友们，今天上山拉了一车G6。然后山上今天通知放假了啊，跟车子刷一下。我也准备放假啦，保险准备停掉，看一下刷的车子啊，把车子好久没有这样刷过了，干干净净的啊。大车就是这样，简简单单的刷一下就好了。看这边，全部刷一下，准备开到停车场。大家好，现在是早晨的8点半，然后这2天没给大家更新视频啊，车子已经报停了，没活啊，这个已经是全部都准备对账，回家过年了。然后还有一个车呢也是一样，昨天去把车子开到公司了，把电源关掉，水箱放掉，也是停掉了啊。然后这一段时间呢，安吉这边全部都是一直下雨。想着提前对账，然后回家过年。这2天在这儿给公司对账，然后都准备回家过年了，忙活了大半年，看看不知道能赚多少钱啊！回家过年还是挺高兴的，也想家了啊。在外就是说，漂了大半年了，也想回家，都是这样。大家有在外面打工的，是不是也这样的心理啊？这2天对账。就准备回家过年了，然后就是我们那个车队呢，杀了年猪，气氛非常的，又放了烟花。怎么来说呢？在一个大集体里面，感觉还是比较开心的，只要能赚到钱。这2天吧，在这里吧，把修轮胎的费用，还有这个保养的费用，都全部给人家对账，结账。然后我就会准备回家过年了，在这里再待最多待3天，把所有的账全部给人家对，然后该结的账结，下一年又是一个新的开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啰嗦到这里吧。如果再更新视频的话，那就要回郑州了。希望大家再接再厉，希望我们2024年都有一个新的开始，新的开头，继续努力，继续加油。